今仔日用短短的时间甲咱们来思考三个话题，一个是基督教会，咱甲切过好无？来，有啊，这好 OK。一个是基督教会，一个是长老，一个是选长老的一群人。OK， 今仔日咱伫即个所在，咱毋是 club， 咱毋是一般的团体。今日咱伫即个所在，叫做基督教会。基督教会即个教会 Ecclesia 是一群奉耶稣基督的名组织的团体，即个叫做教会。所以教会讲起来，教会毋是建筑物。有人伫咧讲，你看，阮教会 ，no， 建筑物毋是教会，建筑物是一群人伫咧做礼拜的所在那定。真正的基督教会是咧一人，才有一群人，因伫耶稣基督的名，甲主同定十字架死搁活，伫基督内面成做一个新创造的人。即群人奉主的名组织的即群人，讲叫做基督的教会，这是一个有肢体、有生命。所以只要即个机体，伊若是健全，即个机体自然是活的就会成长，活就会做工，活就会做真侪互上帝欢喜的代志。即个叫做基督的教会。所以若当咧伫咧讲到基督的教会时，主要毋是咧讲到建筑物，主要是咧讲啥？即群人。所以即群人上要紧。OK， 基督的教会伫遮伫咧宣扬甲见证耶稣。即个伫世界上2000年前来，即个名叫耶稣的即个人，伊是对上帝遐来，为着咱备办的救主弥赛亚，通过伊道成肉身，踮伫咱的中间，咱两者软弱，对不起上帝，对不起人遮的代志。真侪时阵，所爱做的好，咱袂当去做；所无应该做的歹，咱定定拢流露出来。主啊，怜悯我即个有罪的人要安怎徛伫你的面前啊？但感谢耶稣基督已经替咱死，然后咱欢喜成做伊的军队者。伊要带咱到伫上帝的面前，互咱徛伫伊的面前，受称做义工，叫做因信称义。所以即个你毋免去庙里拜拜，即个你毋免抬地公，即个你毋免去做其他遐的。你就只要真正抱着敬虔的心志，定定入来到伫主的教会内面，然后才领受上帝的话，然后伊要带你到伫爸上帝遐去。这是即个圣所宣扬甲见证耶稣就是基督，就是上帝互咱的弥赛亚，要带咱到伫上帝迄个所在，伫遮咧见证宣扬即个圣所。基督的教会。那对历史来讲，迄是伫旧约讲是会幕，伫新约讲做圣殿。即个是上帝所竞选的百姓，定期伫遮，上帝要甲咱见面，伊的性命甲咱的性命相连交的所在。所以即个是一个，咱咧讲到基督的教会是咧指即个。所以即个基督的教会，毋是人最中心。即个基督的教会是尊主最大。即2礼拜前，2礼拜我伫咧普大讲，咱即群人就是敢若独伫咧尊主最大，敢若要听主上帝的声，咱要听到伊的声，佮照伊的声去行。然后你我咱伫有限的人生要安怎通过你我咱所做所讲的，真正伫咧建立上帝圣的百姓，陪伴。去做医治、鼓励、安慰上帝遮的百姓，伫咱的人生真苦难的中间，有当时也真孤单，有当时咱个人甲家庭发生真侪代志。但要安怎？毋免惊，主甲你同在，总是主甲你同在。通过啥？通过遮同心的兄弟姊妹出现伫遐，陪伴伊恬静的陪伴，恬静的服务，恬静的祈祷，然后恬静的引带，然后到最后，逐个人。
经过迄个苦难一段时间过了，逐个人还阁徛在无累志，然后将荣耀归于主。所以，伫即个来讲，基督的教会，这是基督做主的所在。OK， 这是基督做主的所在。人的声、人的意见，拢爱直直提掉，直直提掉，独独尊主最大。要同意无？我想，咱的信仰是咧追求这项。所以，我做牧师的，其实我是偶像的人呢。我少年的时真有个性呢。就是因为我国校毕业迄个暑假，6年毕业迄个暑假，我都决志讲我要做牧师，我都直直调整，直直调整，调整甲做人讲看到我无像偶像的人，因为真有个性，会当做真侪代志，但真有个性，定定会去刺插着人，甲人冤家，甲人无好势。做牧者拢定定爱甲家己摕掉，干那咧固守专群，咧固守主的教会，毋望通过咱。甲人的交通交陪直接，会当互软正软弱受伤的人得到安慰，看到咱就看到一个希望。我想圣诞节的教就是安尼，就是互苦难的人，无阁看到苦难甲伤害，互软正软弱苦难失志的人，看到你就看到咱一个希望、一个鼓励、一个安慰、导闪的所在。OK， 基督的教会通过这个基督的教会，伫遮咱有圣道，咱有道理的宣扬，然后伫遐咧宣扬领受着，咱就来实践。伫这个基督的教会，咱就受圣餐，甲同信的兄弟姊妹，逐个人伫遮受邀请伫基督耶稣的这个宴会内面，天堂的宴会，上帝国的宴会内面，然后伫这个基督的教会，咱大家伫遮互相伫咧促成一项基督的团契。大家人伫遮彼此实践，你我咱三听，通过咱的彼此三听实际的生活，来显明咱真正是甲这个救主同死同过活，是同一个体。然后伫基督的教会，这个基督的教会，这是伫咧显明，教会就是耶稣的新妇新妇。所以咧，耶稣是丈夫，教会就是新娘。这个丈夫怎样尽伊的性命伫咧听这个新娘？基督耶稣为着教会死，基督耶稣为着这群人来死，流出伊的宝血，表明伊的听甲救赎。但这个新娘教会，也是这群基督徒，要安怎样通过家己的性格、家己的行为、家己的表现，来显明讲，主耶稣啊！我是忠实伫你的新娘，我的性格，我的行为，我听教会，尽力伫遮服侍，伫咧回应丈夫你的听。我想基督的教会是基督的新妇，教会嘛是个基督徒伫这个遮属灵的大家庭。所以咱是一家人 ，In Christ we are one family, one body。我想，即摆问题是讲，即个道理听着了后，要安怎去行？即个是我第一顿转来伫遮实践上帝讲的真理。实践伫咱的中间是较欠，愿咱真正会当伫遮直咧培养这项基督的教会，伫遮咧显明，逐礼拜你来做礼拜，逐礼拜你来到教会拨时间，拨出你真侪，你是爱牺牲真侪你个人的计划。然后你牺牲遐来到伫即个遮做礼拜，表明你甲主相连结，甲主连结。嘛伫遮通过即个礼拜，咱伫咧领受活命的话道理，伫遮得到栽培。嘛通过即个礼拜，望每一个礼拜亲像耶稣讲，这是天堂的宴席。每一个人，无论你是啥人，对东西南北。咱拢受邀请入来到伫基督为着咱备办即个宴席，咱即马伫用欢喜的心来参加即个礼拜，参加即个天国的宴席，为着咱备办的。礼拜煞了，咱受差遣，是欢欢喜喜受差遣，进入伫你个人的生活，进入伫你的家庭、工作，伫即个社会团体，拢伫遐咧显明你的言行举止，你拢属伫基督的，你是一个真实的基督徒。所以，
基督徒伫即个来到伫教会，咱是咧做领袖，领袖了出去是受差遣去实践。然后第二个话题，我要甲咱思考讲是长老。哇！咧特别是这长老教会，长老教会，侪人讲哦，这长老教会就是长老最头的教会。啊，长老伫遮上大，啊，长老上大。啊，长老教会啊，拢是长老，当啊伫咧管理，拢是啊，真艰苦心，真艰苦心。伫台湾即段转去的时，然后拄着一个长老，伫拜三的祈祷会，拜着伊伫咧带查经，总是7点半时间一到，伊徛起来讲，咱今仔日即摆时间已经到，今仔日我有真侪话要甲咱讲，有真侪物件我要甲咱教，所以呢时间无啥够，所以今仔日咱圣诗也无要吟，咱圣经也无要读，即句我要甲恁讲，即本教会法规。讲了后，伫遐咧讲，长老教会就是长老做主，长老教会的长老就是咧管理教会、监督牧师。对，所以迄个拜三暗的查经祈祷会，也无读圣经。也无吟诗，就讲时间到啦，7点半时间到，我有真侪物件要甲咱教，所以伊祈祷了后，就开始咧讲教会法规，就直直去，个人的真偏差的信仰，规场。迄段时间拄啊迄个 COVID-19，所以实体无啥咧，真少人。拄啊，拢有用录影机，伊讲的遐个物件全拢录伫遐。我要讲的，我遮咧讲，长老教会定定互人一个真大的误解，是讲长老教会长老上大，长老教会的长老管东管西，长老教会长老大细项管，连牧师嘛是伊咧管安尼啦，然后。一年至少4个月以上出差，拢伫国外。教会事工转来嘛，无啥物咧做，总是若咧讲到教会法规足够，因为最久长的长老。总是咱搁转来伫即个遮，啥物是长老？咱即摆伫咧讲，啥物是长老？长老是受托伫基督的圣所的内面。带领基督圣的百姓敬畏上帝，然后带领基督的百姓通去遵行基督真道忠实的路步。长老是家己本身，家己做头，家己谦卑，家己顺服，伫耶稣基督的话语，尊主做大，然后家己做模范，然后带会众来。将敬畏上帝、领受上帝的话，然后做耶稣基督的路步，伊是福音的路步。保罗逐摆咱来看，对罗马书开始到伫希伯来，逐摆咱来看到保罗伫咧写保的时，第一句话拢伫咧界定伊的身份。我耶稣基督的路步，然后再开始后壁伫咧讲要讲的话。常常做长老的，但家己本身都要确认，我是基督福音的路步，我是上帝的百姓受召。所以，若安尼入来到伫基督的教会，不断我伫咧讲，伫基督的教会，人拢是无路用的物，人的声袂当作大，独尊主最大。伫基督的教会，对基督做主。即个然后今仔日的圣经，我敢若用这段，伫遮伫咧讲圣经的基础，什么是长老？伫即个遮咧讲监督，就是长老。长老嘛伫咧做监督的工，无毋对。
监督就是讲，若敢若亲像警察，啥物人咧开车无照规矩，而且咧无照规矩，啥人来维持？还有一个公权力来维持。伫教会内面大大小小，我真欢喜有来。我转来这2-3礼拜有一寡物件，我已经离开咱这个情境 contact 已经一段时间，所以有长老，这个长老拢会甲我提醒这项，甲我提醒迄项，讲咱即摆情况是安尼。对，长老就是咧斗做遮个工，互即个教会当伫一个规矩的内面，怎啊照安尼来行。啊，若抑阁有啥物代志，逐个人自集来讨论。长老教会，等下我会甲咱讲，啥物叫做长老教会吼。所以伫即个遮做长老的，恁就是得到监督的即份是职权，是咧勤务、美好、良善事工的人，羡慕善功。即群长老伊才定定有谦卑的心，伫咧勤务上帝国水的工。对上帝遐来拢是水的面，上帝是真善美的源头，所以这长老伫咧行善，迄个真善美通过因的侍奉，然后互身边无通偌好的环境，直直变好，直直变好，直直变好。这个叫做伫咧，因家己本身是一个学习者，learner guide， 上面你都要伫咧不断伫咧保持学习，然后成做正人。一个领导带因，伊后壁有一群人伫咧缀伊，所以应该若是健全的基督教会，每一个长老后壁爱带几哪个人，每一个长老后壁爱带几哪个人。原因，因为你会老，因为有当时啊侍奉真正人真忝，你嘛都爱 take turns 爱休困，啥人要来担？毋通怎后壁怎拢无去，拢空去，安尼毋对，安尼是长老的失职。做长老的，你都爱伫会众中间直找看啥物人原来勤务好的工，原来有对好的工有勤务，然后你就应该拖来身边斗学。咱啊，逐礼拜一个礼拜就看到后壁遐，然后做迄个音响的遮，拢是长老咧做。这是这有两个实质，一个是讲长老有个人是长老8条咧无通做，有即款的讲，长老8条咧无通做哦，这是一项。另外一个长老找无人通来教，长老找无人通来学 ，OK， 我毋茫，咱若有诶时，咱有人真正会当伫遮，真正诶领导者是去找着人来做你即摆咧做诶工。然后你通学做更较要紧的工，要暗暝无？这就是逐个人直直咧进步的所在。所以目睭直直来看，身边有啥物人，然后这个人通过参悟，互伊对基督的教会、对这个信仰更较热情，拢伫咧学。We are all learner， 咱拢伫咧学，伫这个过程的中间 ，OK， 这个做监督的、做长老的这份，都爱勤务水的工。这个话是通信的，做监督的，的确无通指责做一个负责人的丈夫，爱有节制，爱守纪，爱端正，乐意个款待出外人，熬伫教导，爱温和。OK， 所以我讲的做长老的，包括阮做牧师的，个性毋通伤冲，讲话毋通伤冲，逐个人留下空间，哦。然后讲爱好好管理家己的家，因为家己的家若无管好，要安怎来管理上帝的教会啊 ？OK， 来第5节，咱斗阵读一下好毋好？来预备来，人若毋知管理家己的家，太为照顾上帝的教会呢？人都爱会晓大声，因为家己的家是一个小小的单位。你若家己的小小的单位，顾甲连你的囝都拢毋知顾甲对倒位去，拢无来礼拜，啊！你要安怎来教会带？要安怎搁伫教会？所以我想这个才是咧提醒咱讲，咱就是凡事对咱开始，对咱家己开始，然后对咱小单位开始，然后对教会开始，然后教会这直直创到尾啊，这个人会去影响社区、影响社会，因为咱是基督耶稣讲，你是世界的光、世界的盐。拢是对这个小单位开始，伫教会内面，咱伫咧学习三听。伫教会内面，咱的什么叫做三听？要安怎三听？
你我咱逐个人个性拢无相像，逐个人对代志的看法差，拢有迄个落差真大。其实落差真大。到底翁仔某恁囝若要结婚的时，你是爱去找着一个个性拢足相像、兴趣拢足相像的，还是会当讲安尼个性无相像，迄个兴趣也会当无相像？感觉倒一个较好？没有定论，没有定论。那会晓协调的人，内向与外向会当相协调；那会晓协调的人，会当外口拍拼事业，内面佫会晓，干那无趣味伫外口内面会当顾家，佫顾财务，会当两个会当通过协调理解的过程，两个夹起来，迄个比两个人拢爱伫外口冲，两个人讲爱创啥物，拢我想，即个一加一有差异的，若会当创好势，会比迄个单一的加足有力，迄个面加足宽。我想咱伫咧拼图，就是咧做即个嘛，敢毋是？咱伫咧做拼图，每一个 piece 拢无相像，但是你就是每一块拢伫固定的位，固定位，你找到对的人，坐在对的位置上，然后即幅图水的图就出来了。OK， 我想伫咧讲彼此相定，毋是咧讲。我爱正做你，直逼我爱做你所做的，这爱我教你的方式，还是你教我的方式？我想过去拢是大男人主义啦，对不对？那大男人主义的时候，太太拢真受苦。因为我即摆发觉一项呢，即摆世代拢查甫人想看觅咧，查甫人伫厝内较红声，还是妇人人伫厝内较红声？我发觉世界变紧诶，40年前哦，40年前我捌的台湾的社会，查甫人伫厝内是会当骂、会当斩、会当赶、会当安尼，即马阮遮查甫人，阮遮查甫，我即马伫咧演讲的时，我拢拜托遮的妇女朋友们吼，好好可怜你家里的老公，好不好？因为你家里的老公可能越来越不说话了，因为真侪对查甫的即马退休了后伫厝内，讲啥都毋对，讲啥都毋对，讲啥都毋对。啊，到尾啊，叫太太喊来喊去，喊来喊去，关来关去，念来念去，啊，伊怎啊直拢直点去啊，直点去啊。什么60岁以上的妇人人，伊的外交较好，还是查甫人外交较好？咱想看嘛，安尼好吗？你会看见讲，上一个年纪了后，妇人人的外交，妇人人甲人讲一个电话40分钟以上的拢真普通。查甫人无啥物电话，查甫人是已经无啥物应酬，食老了。我讲的食老了。过去少年你看伊安尼，迄真侪是为着工作，为着解压。退休了后，真侪查甫人无朋无友，走袂出去。所以这是为什么每一个团体你看到的每一个团体几乎都是女生在那里，男生都唔知死伫倒去，因为大部分人已经退休了，退休之后的男人已经把自己封锁了，甚至连在家里他已经找不到他自己了。OK， 所以我今摆要讲的是讲，当伫这个中间，咱要安怎真正？教会互咱的是，恁爱彼此相听，伫差异真大的中间，要安怎彼此相爱，然后做迄个连结，连结很重要。迄个恁若学着了后，你会看见即个两个人加起来的力，比原来单独一个加足大。OK， 这个讲着长老啊，咱等下要选举，请你都好好选诶。台湾的选举，你若选了毋对就毋对 ，OK？ 这个选举制度，我就要互所有咱的兄弟知影一项代志：全世界的选举制度是长老教会给全世界的礼物。你知影这样代志无？唔知吼，唔知你就不知啊。我们的小会议长就在那里。全世界的选举制度。是长老教会
Presbyterian， 咱的长老宗上给全世界，从瑞士开始，教文通过这个叫做代议政治，代议就是咱一群人，咱无法度每一个人拢参加议会，无要安怎？无咱选一个代表，选代表替我们去开会，这个叫做代议，代表我们去开会议。OK， 这全世界的制度对长老教会开始。OK， 一群人，拢不好，遐侪无共款的人，遐侪无共款的族群，拢选恁的代表出来。OK， 这个是一项。然后，迄个像美国即马，美国有多两个大的政党。OK， 民主党、共和党，美国。长老教会的制度就是民主共和制度。这拢是对长老教会开始哦，民主、人人平等，民主一人一票，民主人民为主，安尼有清楚无 ？OK， 什么叫做共和？共和就是一人一票的中间，然后咱投票选出咱的代表，这个代表从不对无共款的群体，这选出咱无共款的群体，这个代表，然后因去组成一个会，啊，那长老教会叫做小会嘛，对无？小会。我甲你讲，这个小会制度，这个人的品质、因的人品、因的信用内涵，因就确定这间教会发展还是袂发展。安有清楚无？所以长老的组成啊，比如讲台湾的立法院的遐立法院委员，伊若品一歹，规个国家就乱起啊。OK， 大伫遮。共和就是讲，这个人对无共款的这选出来，然后逐个人每一个，比如讲伫咱教会，咱会当礼拜甲宣教，咱会当迄个服务甲关怀，咱会当财务甲总务，咱怎安尼起来了后，这个议员、这个长老，因阁有时间的分配，然后逐个人还阁打合。这个共和就是逐个人选出代表，构成一个会议，然后逐个人分工合作，啊，有啥物代志就是讨论，这个就是长老教会。所以，望上帝通过咱遮个有好的长老，欢喜担当，欢喜投入，欢喜讲主啊，我伫遮啊，然后咱真正会当互即间教会直直向前行。我想。教会，基督的教会不在于建筑物的大小，基督的教会不在于人数的多寡，基督的教会在于内面真正有伫咧领受上帝的话，有照安尼去行也无，有真正会当 live out， 会当活出耶稣基督新生命伫世间人的面前，会当做光做盐也无。所以，望伫咱这个中间，逐个人，我们来做那对的人，我们来，这长老咱选出一寡对的人，互因坐伫对的位，然后为着上帝，这个人一心一意，真正是为着上帝的百姓，为着基督教会的见证，为着上帝国的荣光，为着这百姓信仰生活。然后，这长老欢喜献身。但除了安尼以外，我想你若伫咧选，毋通讲迄个别人兜别人囝死袂了，拢宣互人去做长老，宣互人去做长老。然后你咧，你闪喺边啊？啥物叫拢叫袂着你啊？吼！我想毋是安尼。咱对每一个长老，你若选出来，你着爱支持伊，爱听惜伊，爱顺服伫伊。逐个人合作，我选你的意思是，请你代表我。我选你的意思是，你怎样叫我怎样听，你怎样领导我怎样行。然后咱真正拢为着见证上帝的国，咱三甲
成做一个敬神听人遵探真理、宣扬福音的一份子。那因为社会议长已经来伫遮，所以我要请咱斗阵来做一个祈祷，好毋好？愿爸上帝赏赐忠实伫基督信仰的长老互阮。来，咱斗阵来，预备来。愿爸上帝赏赐忠实伫基督信仰的长老互阮，互因有信心、勇气、智慧，带领阮尊主做大，实践上帝国真理，听人亲像家己，培养信徒信德，健全基督教会，荣耀归伫上帝。阿免。咱三角来祈祷。主上帝，阮将这个时间交托伫你，阮将阮的心思意念交托伫你。愿你伫这个基督的教会，伫这个所在做主做王。阮拢是你忠实的奴仆，简单要学习怎样来做一个互你欢喜、忠实的仆人。愿主点伫阮，互阮教会会当伫基督的厅内面，真正彼此相爱，合而为一。愿我们所有的人在你面前，在投票的时候，就表明主啊，借着我的一票，显明我愿意。投票的人也说我愿意，愿意支持这一个人，愿意顺服他的领导，愿意学习圣徒里面圣灵的果子，仁爱、喜乐、和平、忍耐、温足、良善、信息、温柔、节制。愿圣灵的果实在我们当中，从个人到教会，从教会到社区，每一个人都是基督耶稣的精兵，活出信仰的见证。愿神主上帝，你与我们同在。愿你与我们的教会同在。教会从这里充满了爱跟合一，我们就对外有见证。长老是你的仆人，愿每一位受呼召的长老都愿意在你的面前尽心竭力，多做主工，直到那一天，上帝你不会亏待每一个人跟他的家人。愿他们所做的，愿每一位过去的长老所做的，恳求你坚固，让他们的所做的工成为种子，茁壮在我们当中。我们把以下的时间交在你的手里，奉耶稣基督的名，阿们。